我准备好了。然后合出这之后，节点右键就可以接任务。接任务之后跟这个东西对话，他会要你把那个道具交回去。好，有一只小鲨鱼会游出来。叮，奇克拉亚海底地方被解开，传达能量流回。有，我看到。然后等30分钟。哎，这里。我这里。哦，看到了，大池。这个小怪也是65的。帅。我先看他们攻击力怎么样。画面手机攻击不痛，要先打掉小怪。对，要先打到小怪，那个王才能打。有小怪在的时候，王是无敌的。其实我们打得蛮痛的嘛，比那些八人团还要痛。一群全动的人来打，对啊，我们打得比那个八人团的还快。小怪好像都掉黑石，给他喷会怎么样？我刚刚打到我，然后有点痛。吸可乐，然后他会翻一下掉到地上。掉到地上啊，他趴在地上的时候就可以打。这个伤害算高了，哇，超高哎！他们是多菜啊！我觉得我们有机会打死他，还是他说他还是他一定写着石头就会逃走，我也不太确定。我要出了吗？这手都能卡住，这个值会卡住，他还会再叫小怪，小怪过来吧。哎，再叫几波。对，虽然命中不够，但是之前打的人都是250 AP 的，网络上影片都250 AP， 所以打很慢。那王都不会打哪里了，他没有瞄准人打。还好没有劳师动众。古代坟墓，给他喷一下好了，将一个豆特300血。库特283。
这不愧是暴击加飞伤血型。大概打了15%吧，看起来是一波就15%。麻烦是要打小怪，那基本上不会管事。这是怎样钻地啊？说他到一个地方就会不见，去哪里？去哪里？他到某个地方就结束了。好像他走到某个地方之后，他就会结束。因为我看了三部影片，他们都会走到那边要结束。确定？下来了没？去哪里？去哪里？蓝好刷，快去！开个觉醒 buff， 打一波。打悲伤。算一半了，打三次打一半，感觉还不错啊。我们只有三个人，七分钟打到一半，还行啊。这些鱼要干嘛？A 与 AB 多少？272库存。OK， 我伤害还最低。我想他是不是小怪打太久的话，他会往前走。如果小怪打快点的话，就不会往前走。我猜，应该吧。然后可能是就一直慢慢往前走，然后到机场那边之后，他就会跑走了。我猜这样，因为他们网络上他们是说，他走到一个地点之后会消失。
然就是两波小怪跑一次吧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亚洲七怪石哦，召唤。哦，你还没有视频的话，我就觉得会比较好了。蓝的要求比黑棋低很多，因为主要就是不喝水。不用喝水就差很多，黑棋要补一堆水，身上负重都有差。应该快暴走了，有可能，我不会让他前进。再两波有可能啊，欸，可能打死哦。然后别墅没了，干没了。哎呦，这次球球怎么又掉到他身上了？好像没什么差，特效味。因为他完全不能前进，
是全部都会开。他开卡普拉两个，极限两个，古代两个，黑暗能量场还有26个，另一张四个。他一次开多个，然后黑石两个，极限两个，他是随机挑五个吧，我猜。再开低最后一个。对，黑石两个，极限两个，古代粉末一个，残骸24个，然后印章三个，印章王，印章王，残骸哦，残骸。印章王又很难弄干，印章王垃圾。那个要做艾玛剧，要不要考虑换个属性的？换个风马剧。所以这个就是龙人海底31个小时的结果，龙了31个小时，打到5个王者碎片，打了一只王，然后连一个希克利的资格都没有。